咱即马台湾的老人人口是愈来愈多，教育部对2018年推动乐龄学习计划，目前全台湾已经有370间的乐龄中心，开办多元的课程，予在地时代甲长辈、活家老、学家老健康面对食老人生。今年已经陆续搁再举办新歌展览，咱做伙来看卖。 这是成绩这档的客家大进步，这阿婆拢已经70外岁啊，毋过伫台顶快乐自信的模样，就甲少年人同款青春。每年台湾都要进入超高龄社会，教育部表示，目前统计全台有370间乐龄中心，分布伫全国3000个村里，透过运动、手工艺、地方文化、资讯数位各种课程，来帮助时代活家老、学家老健康面对人生。在5大课程内底都有这宗教的信仰，他们需要的是心灵的成长。那我们就针对他们的经验。 因为他们每一个人都是王爷的信仰者。乐龄中心的老师也分享，透过综合性课程的设计，结合科技人文，互时代了解心理、营养、运动无共方面的知识，帮助因找到家己人生的主动权是上重要的。 所以我整个课程其实它的核心价值就是建立他自身的处方签，然后透过学习保留一套适合自己的饮食，包括运动，包括对疾病的看待，好好的面对下去。面对超高龄社会，除了老人人口变多，未来大家愈活愈孤单，要安怎帮助时代面对人生的后半场？教育部也表示会对时代潮流行，往永续学习的方向去发展。记者张家怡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